玫瑰花、动物各种造型手工皂，运用椰油、棕榈、香兰叶等天然植物制作而成，散发出天然的香气。中山区公所开办无国界手工皂初级班，邀请植萃达人张淑慧老师带领新移民朋友进入手工皂世界。课程中不仅可以认识各种植萃原料的自然功效，以及如何制作手工皂与保养品，还可以认识新朋友，学员们都收获满满。因为在台湾呢、就是天气比较潮湿，然后很容易得湿疹，那就对湿疹就会反映在皮肤上，会瘙痒、会痒、红肿。那因为我听说有这个手工皂的课程，那我就觉得说它是天然的一个好东西，对，所以就会想说来参加学习，知道它是怎么制作，就是也有交到好朋友，因为我们是来自不同的国家，那。本来是一个很小的一个范围，就是都是在家里，都没有其他朋友，那来就可以认识到新的朋友，对，可以互相交流，也知道各个不同国家它的特色的 芳香的香草啊、食物啊、植物啊，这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知识。我来自马来西亚，对，我非常感谢中山区公所这次办的手工皂的这个课程，让我们来自很多不同国家的新住民，嘿，可以在这里齐聚一堂，然后大家一起互相学习、互相成长，然后也感谢区公所这边有淑慧老师，哦，非常专业的手工皂的老师来教导我们，嘿呀。让我们不管以后大家有没有往这方面发展，可是就是还是可以做给自己的家人使用，因为这些都是使用天然的东西来制作的，对我们的皮肤是非常好的，没有副作用，然后天然的雄厚。其实在这边呢，我们可以结交很多不同国家的朋友，对，我们甚至还可以说，哎，以后如果说哪边还有开新住民的课程，大家可以相邀一起来参与这样子。因为其实来自于各个国家，所以其实都把他们各个国家他们常会使用到的一些精华把它拿出来用，像越南的斑斓叶皂，我们就会取它天然的绿色，而这个绿色是不会褪色的，我们用植萃的方式，还有印尼常用他们在很多的饮食料理中的椰浆，也就是你们的椰奶，我们把它入皂之后可以让它手工皂洗感更温润。再下来马来西亚的红棕榈油，它也是一个出产棕榈油的大国，我们把它的棕榈油放在手工皂里面，让它有加成的效果。那红棕榈出来的皂是橘黄色的，那这个色泽不用再额外再添加任何的色粉或者是色液。以上这些我们课程里面有的这些皂，其实都来自于他们国家他们盛产的东西，那我们再一次的把它融入到我们的手工皂课程里面。结业式会场，学员们开心的大合照。中山区区长李美丽表示，开办课程是希望新移民可以丰富生活技能，营造生活质感。当新移民对课程产生兴趣后，也可以升华变成微创业的动力。其实我们每一年度都会开办新移民的课程，那开办完新移民的课程，我们就会做那个意愿调查，有意见调查。那喜欢这个手工皂的，他就是第一名，所以我们就是会去规划这一个手工皂的课程。那手工皂的课程，因为牵涉到新住民他自己本身家庭也可以用，他也可以馈赠他的亲戚朋友，然后当然他也可以开业，如果他对创业有兴趣的话，他是可以开业的。所以我们基于这样子的这个原因，所以我们开办了这个手工皂的课程，希望他们自用、家用、亲戚朋友用，然后未来是可以创业的。那我们希望新移民可以把我们台湾就是他乡作为我们作为他们的故乡。中山区公所多年来为新移民举办各种课程，成绩有目共睹，都让新移民有满满的收获。而这次保养品训练课程，新移民一同感受天然手工皂的奥妙。而中山区公所也将陆续推出更多相关课程，培养新移民的自身软实力。手工皂棒不棒？棒！新住民手工皂赞不赞？赞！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